突然发现了一件沾满了鲜血的上衣。警方人员立刻出动，来到现场观察实际情况。这件上衣算是一件随处可见的男性款式，而上头沾染的鲜血正是人血。根据专业人员的初步判断，如果这人血都是来自同一人的话，那么从出血量的角度来说，此人很可能已经凶多吉少，因此这起案件是杀人案的可能性很大。警方立刻在当地村镇中展开了走访，希望能够得到一些线索。很快，一个名叫刘小林的村民辨认出了这件沾染着大量鲜血的男性上衣，在他的印象中，邻居张永成似乎穿过这件衣服。张永成不仅是刘小林的邻居，更是他的合伙人，之前两人在一起做过土特产生意，刘小林负责向村民们采买或者上山收山货，而张永成负责将收来的货品卖出去。但奇怪的是，张永成已经失踪了整整一周了，至今下落不明。6月11日晚上，这是刘小林最后一次看到张永成，当时两人正在刘小林的家中整理着土特产的库存，晚上张永成便离开了，随后他就失去了踪迹，刘小林也联系不上。当时的刘小林也没有过多在意，觉得可能是张永成有什么急事，没想到一晃眼就是一个星期过去了。此时所有人都不知道这起案件接下来的发展将会多么的曲折离奇、荒诞灵异。这是一起震动全国的离奇凶杀案，弟弟被杀害后托梦给远在千里之外的姐姐，而姐姐靠这个梦居然找到尸体并抓住了真凶，案件之离奇简直让人难以置信。当时凶杀案发生后，警方在村镇中大规模调查，很快有警员发现距离受害者家不远的地方有一个很奇怪的沙堆，经验丰富的警员上前一看，发现了不同寻常的地方，这沙堆上飞舞着不少苍蝇，警方随即将沙堆扒开一看，果不其然发现了一些干涸的血迹。此时也有村民回忆道，11号那天晚上听到了在这沙堆附近有很大的争吵的声音，不过在短短的一分钟后便戛然而止，再也听不到任何动静。警方立刻从中做出了推断，那就是张永成很可能已经遭遇不测，这起案件大概率是凶杀案而非失踪案，而这个沙堆很可能就是第一作案现场，那件遗落在附近的张永成的衣服也能佐证这一点。在村中调查完一圈后，警方又来到了张永成的家中，希望能够让案情再次取得突破。然而张永成的家中却显得相当的正常，正常到有些诡异，不仅门锁、窗户等没有遭到任何强行破坏，家里更是没有任何的异常痕迹，而地面上家具上一层薄薄的灰尘，也证明这里有一段时间没住过人了，估计张永成失踪后就没人来过。更加奇怪的是，张永成藏匿于各处的现金财产全都没有被动过的痕迹，并且衣物等也收拾得比较整齐，全都规规整整地放在衣柜中没有带走，这也证明了张永成的确是没有出远门或是办什么急事的行为目的。原本认为在受害者的家中能够发现什么重要突破线索，没想到流程反而陷入停滞。由于相关的线索链条实在太少，警方人员也是毫无头绪，一时间不知道从何下手。然而转机很快便出现了，而且还是以人们最意想不到、不可置信的方式。那就是张永成的姐姐张燕主动联系上了警方，声称自己的弟弟给自己托梦，说他已经被人杀害了，还将藏尸的地点告诉给了自己。这种闻所未闻的灵异状况，绝大部分人的第一反应都会是难以相信，觉得张燕是在装神弄鬼，是在迷信。然而许多警员都不由自主地出了一身冷汗，因为他们根本没有通知张燕，警方还没有来得及通知家属，他本应对这一切毫不知情，却声称通过所谓的托梦掌握了弟弟的情况，并且张燕还真的煞有介事地给出了一个地点，他声称自己的弟弟尸体现在已经被埋在了火车站以西沿铁路线南侧的某个地方，这个地址信息不可谓不详细，以至于更加令人难以置信。而接下来的案件发展更是远远超乎了所有人的想象，甚至让不少当年听闻过此事的人都产生了极大的动摇。弟弟被杀害后居然托梦给远在千里之外的姐姐，而姐姐居然靠着梦里的线索帮助警方破案并抓住真凶，可以说这个案件的离奇程度已经超乎了所有人的想象。当时听完姐姐张燕对梦境的描述，警方说实话不太相信她所说的话，不过为了安抚她的情绪，同时也是抱着试一试的想法，警方还是来到了所说的托梦藏尸地点进行调查。然而令所有人都没想到的是，在张燕的领路下，警方逐渐走到了一个相当偏僻的地方。
这个地方深入荒郊野外，只有一条十分隐蔽的小路，如果不是经常来的人，根本不会发现这样的一个地方。然而张燕此前根本就没有来过吉林，更别说知道这样偏僻的地方并掌握进入的方法了，这也让警方人员感到越来越震惊。没过一会，警方便跟随张燕来到了一处沙土地，所有人都立刻发现了不对劲的地方，因为这片土地大体来说都是黑色的，然而中间却十分突兀地呈现了白色的表面，很明显是近期被人翻动过。警方立刻开始了挖掘工作，令人难以置信的事情发生了，这下面大约两米的地方居然真的埋藏着一具男性尸体，经过辨认正是张燕的弟弟张永成本人。一瞬间，许多警员都感觉到自己在世界观方面受到了无与伦比的冲击，托梦寻尸这种荒诞离奇的事情居然就这么在眼前发生了。不是没有人怀疑过姐姐张燕就是作案凶手，然而后期的调查已经证明，她不仅没有杀人动机，并且还一直待在辽宁，千里之外的她根本没有作案的时间。很快，警方便通过人际关系网络的排查，锁定了一个名为韩志刚的男人为犯罪嫌疑人。此人是张永成合伙人刘小林的情夫，作案动机极有可能是因为张永成与刘小林亲密的关系，导致其争风吃醋，失去理智，痛下杀手。并且韩志刚在案发后便不见了踪影，行为中的嫌疑也是最大的。警方再次调查后发现，此人曾在案发前向村民借过一辆独轮车，而那辆独轮车上沾染了张永成的大量血迹。警员立刻散布出消息，宣称另一个人才是真正的凶手，吸引韩志刚上钩，回村后立刻将其抓获。铁证如山面前，韩志刚供认不讳，承认是因为张永成与刘小林关系过于亲密，自己心生嫉妒才将对方杀害。然而真凶的落网，对这起案件来说却并不意味着水落石出，因为包括张燕本人都无法解释，那直接指出了藏尸地点的托梦究竟是怎么回事。这种情况实在是太过诡异离奇，就连经验最丰富的老警员都从未遇上过这么荒诞的事情，表示难以置信。千里之外的姐姐被杀害了的弟弟托梦，这直接在全国范围内掀起了大规模讨论。但面对这一切，央视栏目也实在给不出一个好的解释，毕竟实在是过于离奇。最终，央视也只能给出两个字，那就是巧合。当然，确实只能用巧合来解释，托梦这种事情也可能只是托词，说不定另有隐情。